水沟干枯，突然下大雨。干枯几个月的水沟，突然下大雨，沟里面有水，估计有很多鱼和野货会顺着水爬出来的。我把相机安装在这里，等大雨过后，看能拍到什么。大雨过后，上游的水顺着水沟流了下来。看看看，这是什么东西？顺着水流了上来。你看，哇，原来是2只乌龟。你看，顺着水爬上来了。哎呦，这只乌龟，哦，挺大的，你看，是3只。哦哟，这只隐藏的太隐蔽了，你看。这2只乌龟似乎发现了摄像头，你看一动不动的，它警觉起来了。你看，这个精彩的画面，我用相机拍下了全过程。你看。这2只乌龟看见了摄像机，它非常警觉。你看，哎，它想往后退，你看见没有？有，你看，这2只乌龟。感觉不对劲，发现了相机，往后退了。看，又钻到草丛里面去了。看起来，在野外生存的动物是非常聪明的，大家觉得呢？